在孤儿院长大的青梅竹马，不同际遇后再次相逢。好难同，我都没认错人呢。悲惨的童年引起的仇恨会带来多少风雨？为什么你要这样对我？为什么？周丽淇、黄浩然，历经千辛万苦的两人能否相认？我的如意郎君就在晋阳戏剧台。